好，那接下来回到新闻现场，我们持续来关注指挥中心昨天公布的16例本土当中，其中有10例都是跟确诊的狮子会前会长，也就是案1203，他框列的接触者。那除了他的妻子之外，其他9个人都是他在狮子会里面的朋友哦。那外传其实证明，狮子会的前会长他的个性是相当活泼外向的，所以平常呢交友广阔。这次确诊前还和会员们一同欢唱，但是没有想到一支麦克风就这样传染给了10个人，俨然成了超级传播者。 大规模喷洒药水，每个角落都不放过，就连招牌也仔细清消。新北市、芦洲、三重、新庄通通大消毒，因为这里爆发狮子会的群聚感染。 案1203狮子会前会长11号确诊，指挥中心宣布，除了他妻子1218被感染之外，连带9名友人全都确诊，等于说这明狮子会前会长案1203一个人传给10人，俨然成为超级传播者。传播多少个案啊？不过我们这样去说明，他有点把他那个 stick 对这位其实也不太好了。在一般人有生病的时候，其实就医，但是在这个部分因为。 他就这个部分，他其实也很快被诊断出来。怎么会如此严重？因为这名狮子会前会长传出是无骨的大地主，已经退休，有钱有闲，加上近期是各地会长交接期，因此频繁交接应酬。5月4号并发当天，大家还一起在台上拿着麦克风唱歌，没戴上口罩，麦克风恐怕也成为防疫破口。没办法戴口罩，病毒容易从嘴巴就释出，那可能会污染周边的人。 特别是在唱歌的时候，因为呼气量很够，常会把气吹得更远。台湾出现首位超级传播者案1203，恐怕还有更多没公布的足迹，加上没出国史跟黄航无关联，找不到感染源的情况下，大家人心惶惶，到底还有多少未爆弹？全台错雷弹，记者台北综合报道。 好，我们就先来感谢斗内吧，因为刚好就瞄到了。好，这个是路过的柚子，他说小太阳又见面啦，难得可以准时搭上车，一定不翘课。他说我才不会像达斯维达一样狡辩哦。好，柚子，我有看到你咯。还有这个是 Lim Kai Yim 是这样子吗？好，应该也是我们在新加坡的观众朋友，他传的这个是 Superman 的贴图。好，非常感谢两位哦。那接下来我们持续来看到，现在疫情升温了，那财政部也是在昨天赶快宣布。 所得税包含了综所税以及呢营所税申报缴纳的期间是延长1个月，所以截止日是6月30号。那财政部官员就表示，只要在6月30号以前网络报税或是税额试算利用网络回复，都可以再列在首批的退税当中，也就是7月底可以拿到退税款。 好，那接下来我们再来看到，现在疫情升温了，大家开始疯抢一些物资啊，像是口罩啊、酒精，大家都要抢哦。那现在我们就是提升到了2级警戒嘛。那就是在新北市长侯友宜他透露说，当社区感染爆发的时候，没有办法控制的时候，新北市呢就会要来封城哦。所以大家听到当然就会感到非常的害怕。但是呢，也有网友发现哦，其实好像有一样东西没有人要来。 抢哦，其实有没有看到，就是超商冰柜里的三色豆。然后他就说了，台湾人不买三色豆哦，所以三色豆的爱好者觉得好放心。那许多网友看了也忍不住笑说，什么都没有这个最多。还有人说啊，三色豆真的是库存充足，超市唯一不会被抢完的食物。 那接着我们就持续来关注，大家现在真的很担心，会不会有可能要封城呢？那物资短缺，现在北市的大卖场以及超商都出现了抢购潮，尤其就是泡面还有卫生纸以及冷冻食品哦，几乎都是抢购目标。 大卖场的泡面货架几乎被扫空，只剩零星的袋装泡面，一旁还有民众苦恼，还能选什么？ 另一边，卫生纸货架上同样也空了好几格，还有冷冻以及熟食区域，商品也所剩无几。大卖场平日涌现购买人潮，全因双北疫情失控，让民众好恐慌。赶紧来抢购物资，结账去采购，车上也是在比谁买的多。一些冷冻的食品啊，因为家里有那个冰柜，就把它都填满，这样子比较安心一点。这两天一直在升温，蛮恐怖的。 大家都可能性有准备，赶快来采购一下。另一头超市也能发现，还没到下班时间，像是泡面食品等货架也已经被抢光，结账排队人潮也是络绎不绝。可能米啊、家庭用品这些面啊之类比较干货类的，因为冰箱放不太下，想说放一些。
要是疫情来封城，不好出去吃饭，可以在家煮的。可能要先去囤一些民生物资回来放啊。疫情爆发，冲击双北，恐慌情绪蔓延，民众手刀抢民生物资，短时间内恐怕还会持续上演。记者黄天耀、陈时电、徐国豪台北报道。还持续来关注宜兰的疫情哦，现在就是爆出了有一场群聚暴增到八例确诊，而且他们的足迹是包含了三妈臭臭锅还有海鲜餐厅哦。那指挥中心12号晚间再宣布，确诊者在5月10号的晚间，他也有到过全联宜兰的蓝峰门市。另外，其中有一场已经有5名员工确诊，那知情的人士就透露，其实多半都是从台北来玩的人，会到处串门子换手气，就怕疫情扩散，框列慢半拍。火锅店员用酒精消毒来回擦拭桌椅。知名连锁三妈臭臭罗东中山店传出有确诊者，5月6号晚间来过这里，刚才得知被列为足迹。我们是刚接到通知而已。既然有来过，我们就是算自己倒霉了。指挥中心公布宜兰群聚足迹，遍及多个乡镇。5月7号去过东升乡的八方月锅物也出现在礁溪的老将自助餐，店员赶紧请清洁公司来消毒。要来开店的前半个小时才知道。5月10号晚间，确诊者曾在9000代海鲜百汇餐厅用餐，还曾到全联。目前都还在追踪当中，这波有一场群聚事件扩大，除了原先按1202等4人及常客，还新增按1216估值以及常客的岳母按1232，她是60多岁女性，无疑似症状 ，CT 值32，在12号确诊。目前银河游艺场关门封闭，多名个案在确诊前都在里面工作。网络上爆料，台湾游艺场都是又小又挤，里头不是抽烟就是吃槟榔，根本不可能戴好口罩，一人中恐怕就全都中。更可怕的是，客人经常流动。台北客较侪，台北客哦，跑来来这都当蹭蹭的，招打客啊，嘛招做艺人啊。一般来讲都会换手气啦，他这个老板他有好几家嘛，他的客人都是流动性的。这一家走一走，他跑到别家去玩了。出入游艺场游客难追踪，就怕人来来往往会去到人多的闹区景点。宜兰宣布加强特定行业联合稽查，唯一防疫规定采实名制，将勒令停业。只是现在感染源难以追查，就怕足迹框列慢一步，病毒已经在各游艺场扩散。记者林医生、彭新美宜兰报道。好，昨天一口气增加了16例的本土个案，那包含了国民党主席江启臣以及朱立伦呢，他们都是呼吁应该要来进行扩大的筛检，那全国也是要加速来施打疫苗。国内的专家也支持可以实施小范围、小区域的普筛，把所有感染的人全部一次找出来，避免疫情是二度的外泄。但是卫福部长陈时中他昨天还是说呢，普筛会带来混乱，应该是用扩大居家隔离、积极筛检这样的方式来进行。不过前疾管局长苏益仁他是分析认为，这一次群聚感染的病患 CT 值都相对低哦，所以等于他们的病毒量是比较高的，所以一定要特别注意。好，最后我们来看到，现在指挥中心第一时间呢，就是禁止了双铁的站票，但是很多民众不理解啊，捷运还有公车呢，依旧是像挤沙丁鱼一样哦，大家尖峰时刻的时候是前胸贴后背，根本是没有办法来保持社交的安全距离，会不会成为防疫破口呢？大家都很担心。尖峰时刻搭大众运输，绝对是场灾难。捷运车厢里想站稳脚步都很困难，因为人潮实在太多，只能抓紧把手找个角落，勉强在捷运上有一席之地。每逢上下班尖峰时刻，台北捷运就像挤沙丁鱼一样，每个人前胸贴后背，甚至有人还会直接贴在别人身上，根本无法保持社交安全距离。有点害怕，就人挤人啊，然后就背包要拿下来啊，然后就人的距离很近啊，就是可能管制那个人数吧，不然真的会人挤人。公车也是相同命运，常常一下子大爆满，用挤的才能勉强挤进公车里。每个人的距离都好近，让民众很担心。因为看看双铁在本土疫情升温时就已经明令暂停开放站票，但公车跟捷运不但能继续站着，人与人之间的距离也超级近。同样是大众运输，防疫却两样情，恐怕会成为防疫破口。